这个马塞尔啊，这个马塞尔是跑起来响啊，他说左后轮响，但是我没听到。他说大的颠簸还不响啊，如果有小颠簸的话，它有异响。我好像听见点儿了，有个响，在后面，类似于像铁片的那种震动的那种响。我听在右后，还有手刹车不好使啊，左后轮的手刹车不好使。马自达这款车，马塞尔这款车提速非常的快，特别是这种手动挡的啊，它是在手动挡里面啊，就是性能比较突出的一个。我们回去一会儿给它找一下，再试一下。再就是这个车的方向盘回正功能啊，特别的灵敏，非常的不错。在你转弯回正的时候啊，手不用扶，它这个力道是刚好啊，正好能把这个方向盘回到正，而且给你手啊反传到你手这种回正的力量呢是刚好啊，这一点呢就是比一些德系的车要强很多。很多人说马自达是一款啊具有一点性能的车啊，其中一项就是这个方向盘啊，方向盘回正就是这个转向啊，其中就是一项亮点。这个一响明显是一块铁板或者是铁片啊之类的响，它产生的一个震动。问题呢肯定不是大问题，但是像这种异响呢也不是那么轻易就能找得到的啊，因为它这个异响比较小啊。如果你停车的时候呢，你检查呢，因为它没有这个道路上的震动啊，没有这种共振，所以说很难找啊。这种异响的大颠簸的时候还不响，就小颠簸啊，连续的小颠簸的时候，它才有这种异响啊。一会儿我们回去找一下啊，再把它左面的刹车啊，手刹车修一下啊。这个车啊提速非常的快，特别是这种手动挡的啊，这种手动挡啊，如果是个老司机驾驶啊，它的性能我感觉啊可以超越很多自动挡啊。我也经常说过啊，就是这种手动挡的，如果是个有经验的老驾驶员驾驶的话啊，它这个性能基本上可以超越太多的自动挡。但是有人呢表示啊不赞同我这种观点啊，说是电脑控制的这些啊那个行车的电子元器件啊，执行元器件啊，说是人呢是比不过电脑的。对，在运算方面人是比不过电脑，但是说在这种极其复杂的汽车这种电子元件当中啊，这种电脑要结合车的全身啊，来给汽车一个执行行走的一个指令。但是这时候呢，它就是怎么运转的快，它也没有人脑快啊，因为人脑可以相对于各种复杂的路况来执行，而这个电脑呢，它要经过计算啊。电脑属实是比人厉害，但是作用在汽车上，它永远没有人的大脑快。刚才这个手刹车啊，它这个是分泵坏掉了啊。因为这个分泵坏掉之后呢，啊，原厂的太贵，要买呢，它还要换原厂的，原厂的700-800啊一个啊，纯原厂的，副厂的呢还保证不了质量。后来呢，我说给你维修一下吧，啊，维修到最后来呢，发现里边的磨损确实过大了。这个手刹车呢，如果你漏的太快啊，歘一下就漏下来，这个手刹车就没有了啊，它就不好使。但是你慢慢的漏，这个手刹车就好使。告诉他你先抽着用的吧，
反正它也不是啥太好的车了，年限已经这么久了。我们来试试这个响声啊，异响。这个异响现在没了，这个异响没了。这个异响我动哪了呢？是排气管啊，是排气管上面有个护罩，这个护罩啊碰上面有一个隔热板，之后它因为它太破了，我把它这个隔热板呢给它用剪子给它裁掉了。第二个呢是后边这两个就是小板啊，下边那个保险杠那个底壳也有可能产生响。之后呢，我用两个绳子呢把这两个底壳呢拴起来固定住。固定住呢，我们试一下看看它响不响如果不响了，我们先把这两个绳呢给它裁掉，看看它还响不响。这最起码就是修车最笨的办法排除法现在不响了。现在呢，我们把这个绳呢给它弄断看一下子我这活计不好使我们把绳给它裁掉，看看它能不能再响。如果再响呢，就是这个不行。我们再试一下。很多异响呢，我们不要怕，不是说出现异响呢就是什么大问题。通常的异响呢都不是什么大问题，就讲底盘好了，我们可以断定了这个异响呢又出现了就哗啦哗啦这个异响，其实不是铁板响，就是后保险杠因为它这些卡扣呢都磨光了，保险杠那些卡扣孔呢都已经磨光了就是因为这个保险杠响并不是什么别个响。这样我们就断定了肯定是保险杠响了，因为刚才用绳子给它拴起来之后呢，绑起来呢它就不响了把绳子拆掉了它就会响，就说明就是保险杠有很多车主朋友如果找异响的话，怀疑什么你也不要换，你也不要干嘛的，你首先给它处理一下，绑一下或者是垫一下，试一下排除有可能响的东西呢，你都给它垫上给它绑上如果是其他的小部件的话